中国的航空最近显得相当不平静。继29号中国国航飞往纽约班机中途折返，深圳航空公司30号晚上也发生一班从湖北襄阳机场起飞回深圳的航班，半途迫降武汉天河国际机场。两起飞机返航事件，官方都说接到威胁短讯，究竟两起事件是否有关联性，目前并不清楚。深圳航空31号凌晨在官方微博上发布消息说，8月30号22时29分 ，ZH9706 航班起飞后收到威胁资讯，为确保安全，23时22分飞机备降武汉天河国际机场。我们是昨天有一个航班是从襄阳到深圳9706航班起飞后的话收到威胁短信，然后接到相关部门的通知，然后换航班选择在就近的机场武汉降落。这个是怎么样一个威胁事件？跟北京那个有类似吗？这个具体的情况，警方已经在介入调查了，这个我们现在还不太清楚。就在前一天29号晚上，中国国航也在官方微博声称，29号下午1点30分，由北京飞往纽约的班机，当晚8点25分折返回到北京首都国际机场，原因是航班起飞后收到威胁短讯。共产党他说话有可能他自己就要飞回来了，他碍于情面，他就说是美方什么，有可能他对美方随便发一个什么威胁信息啊，然后他就直接就飞回来。飞机返航，网络上留言不断，也有一说是重量级官员出逃被下令返航的。最根本的原因是他没有新闻自由嘛，那么就见各种各样的问题嘛。它其中有一个可以导致的问题，就是让大家互相就瞎猜。新唐记者熊斌、方圆采访报道。